港铁的票价调整新机制将会同香港物业发展利润表现挂钩。运输及物流局局长林世雄在电台节目表示，过往不少市民对港铁卖楼赚大钱，但就没有同票价挂钩有意见，因此将港铁本地物业利润加入票价调整方程式计算，认为今次检讨以回应市民诉求。被问到为何以香港物业发展利润而不是以基本利润挂钩，林世雄解释，近年港铁铁路收入增加空间少，甚至有亏损，加上未来要投放不少资源进行铁路维修，若果以整体利润计算，生产力因素可能会得出负数。相反，本地物业发展利润简单清晰，亦能够回应社会诉求。他又说，就港铁物业发展利润设三个阶梯有累进效果，因应物业利润而扣减的幅度已经加入方程式，有长远效果。另外，有意见指港铁有机会透过同发展商协商，将每年物业利润控制在50亿内，令车费扣减幅度维持在 0.6%。 港铁香港客运服务总监杨美珍强调，港铁有严谨会计和财务监管，会以行之已久的方式入账。他又说，考虑到本港踏入疫后复苏，在过去几年港铁车费累积 2.85% 的加幅，已经将其中的 1.2% 加幅一笔勾销，安排涉及很大的财务考虑。